台北市的市电局一蔡水决步道研究社由台北市府委托蔡水决基金会经营，契约到6月30。民众大体呼吁按照文资法，市府应该参基金会合作经营。但是即阵市府煞公开招标，而且评审委员之一甲标着案件的团体有关系，是引起争议。超过30个民团联署，佮几下摆呼吁北市府顺文资法24条之一，和蔡水决基金会以合作取代委外经营，佮将商业用地变更做高招保存用地。也毋过北市府毋捌改变，市长蒋万安在佮一摆表示，对任何高招保存都是依循文资法。台北市我们对于任何古迹的保存都一定是依《文化资产保存法》，绝对都不是以商业利益为考量。不过台湾基金指出，文化局公开招标多利家的人，包括2019年博物馆甲电园文化馆运筹机制实施计划，由社团法人台湾文化经济甲人才发展协会得标。协会理事长苏耀华是评委之一，游玩兼裁判。安那协会理事长张介宏登记以厂商身份对蔡水决基金会施压，安尼结果甲无对等的权利关系，安怎会是上适合文化高级的合作方式？文化局有点把它要管辖下面文化场馆跟博物馆的这个管辖的工作往外标案给另外一个团队做，那标到这个标案的团队刚好就是一个不是那么正直公正的团队。洪指控球员兼裁判的苏耀华表示，已经离开这个协会多年来，家己遵循专业伦理，评审的时会回避，机关也会事先查明要求回避。不可能有这种是球员兼裁判的这种情况，他们来投标，然后也类似是这种博物馆的案子。我记得那时候不知道是不是台北市还是基隆的，我甚至直接就没有参加那个会议。这个进前，张介宏无回应。文化局表示，张介宏131年在聚会性质确定了后，都唔爱聘请担任任何职务，也是参加任何会议。今年4月，委外管所考核时，是辅导厂商代表，只提供参考意见。对民团几班要求比照七汉园区为设做高招保存区，游园应该依自治条例办理公开评选。记者综合报道。